蹦蹦黑了，蹦蹦的自己。他脾气就是真的非常非常好。去年初，大 S 和具俊晔宣布闪婚，但这一年来历经的流言风波从未少过。日前闹得满城风雨的床垫风波，才造成两岸轰动。如今又有陆媒见黑影就开枪。只可惜，大 S 现在沉浸在新恋情中，根本没有和汪小菲说过一句话，看来他们是没希望了。长达近20分钟的片段，以多张大 S、具俊晔和汪小菲的照片搭配口白所串成，其中不只提到具俊晔因为未取得良民证，必须回韩重新办手续，可能永远不能来台了。或许汪小菲和大 S 在经过一段时间的磨砺后，会突然发现，他们才是真正的自己。此外，所下的标题更是夸张耸动，除了说大 S 已怀上第三胎，还说两人因为闹不和，22号马上就要离婚。针对网络的流言蜚语，大 S 经纪人文字回应，今后将以法律维护权益。另外，具俊晔良民证的问题早在去年4月就解决，陆媒泼脏水到底有何用意？国民姐夫版面热度不减，另一位则是林志玲的老公 Akira。上小 S 节目，两人肉体紧贴，又是抱又是搂，还上演这般戏吗？I love you。Akira 脱口 I love you， 小 S 也隔空向林志玲呛虾，虽是戏剧效果，却已张力十足。过去小 S 和林志玲多次在节目中相爱相杀，这回 Akira 难得和老婆的敌人同台，笑料满点。TVBS 新闻黄灿将军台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